大家好，我是交通小王。今天过来一个空调，这个空调是老格力3频空调，22的制冷剂。移空调之前，首先要把符收了。收符的时候要打到制冷模式，设定到最低温度啊。然后待压缩机运转以后啊，先把细管的角阀关死。一定要关紧，关紧以后，大约过个10来秒钟，再把粗管的角阀关死。一定要关紧，然后直接断电啊！断电！直接把电闸拉下来，拉下来以后就可以拆管、拆线。现在空调外机已经挪过来了，挪完以后，现在给大家讲一下排空。排空的话，首先把细管拧上。这个管拧的时候一定要先拿手带上啊。也有老多网友私信我啊，就是因为这个丝呀给拧撸了，然后怎么办？我说只有换角阀了。这个丝为什么拧撸了？就是刚开始的时候他没拿手带啊，他拿扳子拧，然后丝偏了不好走了也拿扳子拧，那样就容易把角阀拧撸了。这个如果是先拿手带紧了，就说明这个丝已经入道了啊，不会撸丝的。带紧了以后再拿扳子拧紧，它就不会撸。一旦角阀拧坏了，这个丝拧坏以后换角阀就比较麻烦了。这样的话再拿扳子紧啊，这个丝它不会撸的。紧的时候要注意这个力度啊，也不要紧大劲儿，紧大劲儿以后容易把丝拧撸了。所以安空调啊，这个完全凭手感，时间长了积攒下经验，手感就到位了。而且又不会撸丝，又不会漏。这样细管拧紧了，粗管是拿手带上就行了。然后现在开始排空，因为这个拧紧了嘛，从粗管开始排。把细阀打开一下。排空大约排个10到15秒就可以啊，根据这个出气量的大小和管道的长度。然后排的差不多了，然后就是边排边紧帽。管道越长排的时间越长啊，因为我这个管道比较短，一共2米，所以溜一排就可以。排完空一定要把粗帽拧紧。
大空调的拧的时候，建议大家用2个扳子啊，要不容易把脚阀拧弯了。这样拧紧以后，这个帽就不会漏的。拧完以后，把2个脚阀都打开就可以了，整个排空过程就完事了啊，很简单的，但是也要注意一下细节啊，细节决定成败嘛。这2个边帽拧上以后，一定要拿扳子拧紧。这个地方老空调时间长了漏浮的挺多的，如果拧不紧的话，用一段时间呢，有的就缺浮了。拧紧啊，以后加浮帽也要带紧一下。这个轻轻一带就紧了，这样就完活了。然后把线一接 ，OK 了。